是白神的那个。哇，这也是什么？那怎么我们就没有图案？哦，我先抱在那去转。那个是龙珠雷达。哦，龙珠雷达。龙珠雷达也不错。去转。厉害嘞！还是它是那个海尼根的瓶盖。海尼根瓶盖。好厉害！哎，这七龙珠，七龙珠。然后等下就变神龙了。等一下神龙出来了。1金、2金、3金冲。哇，好厉害！不要飞到我们这里啊！可以啊，可以飞。不要飞到我们这里啊！神龙出来了。神龙。2026以后，黑兔，2026以后。电影院大荧幕跟第7排的概念，让眼睛全部都塞得下。不用钱，继续到。哇塞！
好大只，好大哦！哇！哎，为什么会有无人机？无人机要爆掉，无人机碰到了，然后爆掉。
放大绝了吧？开启无双模式。这一场哎，还在那里。